前首相纳吉继子里扎阿兹今天下午抵达布城反贪会录取口供，以协助调查伊玛发展公司案件。他一身黑色西装，下车后就快步走进反贪会，并且比原本的录供时间提早了半个小时抵达现场。里扎阿兹被指在大马富商刘特佐的牵线下成立电影公司，更被指控使用伊玛发展公司的资金拍摄电影《华尔街之狼》。反贪会主席苏克里今天也强调，不会派人前往迪拜向刘特佐录取口供，并且促请刘特佐回马接受调查。另外，乌统主席阿莫扎西和前联邦土地发展局主席沙里尔今天早上也前后脚抵达反贪会。阿莫扎西二度被传召，是为驻查挪用基金还夫妇卡债案件；沙里尔则是驻查一宗承认收取款项案件。